我叫杨志刚，来自黑龙江省哈尔滨市通河县那嘎达的。我是一名吉他老师，喜欢把废旧物品都改成乐器。有请把我的重型武器抬上来。重型武器，哇，你是做了一把 AK-47 款的吉他是吗？对对对。哇，这个也太精美了吧。我给大家介绍一下，就是说这个本身是一个废旧的电吉他，然后我又用到了我家的菜板，做了这三块木头。这个金属部件是用我家旧门上的荷叶，这个还有个圆柱体，用我们家的旧暖气管。哇，真的是超会变废为宝，很有想法。为什么要做这件事呢？其实我做乐器的主要目的就是陪伴孩子。我有一个儿子，和我学习音乐5年多了，过程中可能会有一些枯燥的基本功练习。我觉得我们做这种乐器可以让孩子和我玩得像哥们儿一样。哇，真的是一个好爸爸，身体力行的带孩子来一起玩乐器。当然，我今天也把我的大宝贝儿也带来了。啊，在哪里？这个就是我的儿子。欢迎，来来来，跟爸爸站在一起。好好介绍一下自己吧。大家好，我叫杨瑞，今年13岁。你别说，你这个真是跟父亲长得挺像啊。对，我感觉我爸可帅了，就少了个女朋友。这事儿你那么操心啊？其实。失去母爱已经10年了，然后一直是我陪着他，然后，哎呀，他觉得可能爸爸也需要一个人陪伴，对不对？我就感觉吧，我爸天天在床上都睡不着觉，哎呀，只能靠借酒消愁，借酒消愁。希望爸爸找个啥样的女朋友啊？哎，我感觉吧，是女的就行。啊，这么不挑啊。江苏卫视幸福中国所有的电视节目呢都具备相亲的功能，一站到底也可以，但是呢先让爸爸亮亮个人的能力，今天在舞台上要不要好好给我们露一手？一定会的，因为今天我们带来的一首歌是由我们俩共同创作的，叫做《父与子》，想送给所有好朋友们。好，来我们掌声有请。子的组合啊，这首歌听着也挺感动的。我觉得吧，他们今天带这两个乐器啊，也是有讲究的。你看爸爸扛了一把 AK-47，待会儿打起题来的时候呢，向自己所有的对手进行扫射。哎，如果爸爸一不小心输了，孩子用平底锅说啪，我还会回来的。接下来我们就把这个战场留给爸爸，好不好？加油！